大家好，這一個種植槽內，在冬季時是種植青花筍，而這種植過十字花科類作物的菜地，不管再怎麼防護，多少還是會留有蟲卵的存在。要直接利用進行曝曬殺蟲卵殺菌的方式呢，以現在日照效率還不夠好。如果想省事，不想多做防蟲處理呢，在作物選擇上可以挑選蟲不喜歡的作物種植，而萵苣類又以大陸妹較為耐熱，算是很不錯的選擇。關於整地的順序安排，原先種植十字花科類作物的菜地，在採收結束後會優先進行整理。由於農曆過年比較晚，年後已經沒有再新種植十字花科類啊。這些種植過十字花科類作物的菜地呢，陸續先將土壤翻過，再慢慢整理。現在留在中間凹槽內的是酵素殘渣、甘蔗渣，繼續留作蚯蚓食物之外，也是很好的有機質材料。多年累積後，這槽內的土壤越墊越高啊，而後院地勢本身比較高，沒有淹水的問題。這一批作物種植完之後，打算搬走約10公分厚的土壤，讓槽內的土壤高度可以降低一點。重新整好地之後呢，特地在中間留一條小凹槽，這可以方便日後進行蔓延使用。而這躺在菜苗上的黑狗叫做紫米，影像放大後有像黑熊的樣子嗎？紫米，它被關在收容所近2個月了，過年前才把它帶回來過年。體型雖大，但是年紀還很小啊。雖然身體壓在菜苗上，避免驚動它呢，讓它慢慢離開，菜苗都還可以存活，就順道安撫與訓練它可以聽話。這些菜苗是大陸妹、福山萵苣的品種，若是習慣自行育苗，就可以在長假前做撒種的動作，放完假菜苗就可以準備移植了。這種規劃很適合遇到長假得去忙其他事情的人。如果是長假才有時間農作，那育苗時間就可以提早準備。因為下了一點點小春雨，可以省掉移植前的澆水流程啊。所以菜苗雖小呢，省事就先移植啊，也避免遭受反覆的踩踏。接下來算是典型的計劃趕不上變化的寫照，因為平時可用的時間被切割得非常零散，所以移植時不是全考量菜苗大小，除了時間，還得考量是否是移植的好時機啊。但是意外一來呢，所有的計劃很容易就被打斷了。也就只能多學習零散時間的利用，分階段來完成。哎，上去！而這菜床內土壤高度並不是平的，地勢高的位置，菜床的土壤厚度比較低呀。這樣除了慢淹澆水後，可以更有效率與均勻。遇到多日降雨時呢，地勢低的菜葳地也有更防水澇的效果。而大陸妹本身是蟲害很少的作物，蓋上防蟲網的原因，除了懶得收網子，
蓋上網子也是在防狗踩踏進去啊。天氣轉熱後呢，也加減有降日照的效果。不過，如果菜非常細嫩，多雨的季節還可以避免菜葉被雨水打破啊。經過10天後，天氣變得更熱了。這傍晚的飛蚊呢，數量非常多啊，所幸不會叮人，生命也非常短啊。只要慣行農法的稻田開始噴藥，這些蚊子就會消失一陣子。掀開網子的目的，則是要觀察土表的狀態啊。這土表已經有板結的現象，適度的簡單翻鬆，可以讓空氣、水與養分進入土壤。這只要進行簡單的鬆土，對於生長速度就很有幫助了。翻鬆的過程，土壤維持團粒結構，會比較容易保水。因此，簡易翻鬆就好，別把土壤敲碎得太細緻啊。目前這樣的植株大小是移植10天後的狀態，10天的自由生長，根系已經非常穩定啊，就可以開始做施肥與漫淹的澆水方式。現在先倒下的酵素有做簡單的稀釋啊，這牆邊有個凹槽，是連接牆外的灌溉河道。這些基礎設施的設置方式，都在前幾年的影片裡啊。最近是慢慢的將電力拉進來。這吸水上來的沉水馬達，連接的是淘汰下來的汽車電瓶。輸出的水量大小，很適合家庭式菜園使用。澆水完畢後，繼續封存啊，也順道呈現一下需要這樣防狗的原因。因為鄰居的狗也會來前後院活動啊，這追逐起來的時候呢，破壞力就快速加倍。不過這樣蓋起來是確實有效。
最後，這是在經過7天後的狀態。目前生長的速度已經很有感的在加速了。福山萵苣目前的氣溫算是還可以順利種植的作物。謝謝收看。